冒的原因和风险因素。感冒是由多种不同的病毒引起的呼吸道传染病，最常见的感冒病毒是 Rhinovirus B 病毒，但也有其他类型的病毒可以引起感冒，如冠状病毒、腺病毒和流感病毒等。感冒通常通过飞沫传播，当一个感冒患者咳嗽、打喷嚏或与他人分享口腔分泌物时，病毒可以传播给他人。感冒也可以通过接触受污染的表面，然后触摸、口鼻等方式传播。除了病毒之外，其他因素也可能增加感冒的风险。例如，季节性因素，感冒在秋冬季节更为常见，因为这时人们更多的待在室内，使得病毒更容易传播。免疫系统状况下降会增加感冒的风险，因此压力大、疲劳、睡眠不足、营养不良等都可能使人更容易感染感冒。年幼的儿童和老年人免疫系统相对较弱，更容易感染感冒。环境因素，处于拥挤、空气不流通的环境中，如公共交通工具、办公室等，也增加了感冒的传播风险。总的来说，感冒是一种常见的传染病，由多种病毒引起，传播途径多样，而个体的免疫状态和环境因素也会影响感冒的发病率。当感冒发烧时，保持充足的水分摄入和饮食上的注意是至关重要的。多喝水，发烧时身体容易失去水分，因此要确保充足的水分摄入。饮用清水、淡盐水或是温和的茶水都是不错的选择，有助于保持身体水分平衡。清淡易消化的食物，选择清淡易消化的食物，如稀饭、粥、蒸蛋、蔬菜汤等。这些食物不会加重胃肠负担，有助于提供能量并维持身体机能运作。利尿通便，喝水不仅有助于补充水分，还能刺激肾脏排出多余的毒素。此外，摄入富含纤维的食物，如水果、蔬菜和全谷类食物，也有助于促进肠道健康，帮助排毒通便。放松精神，多休息。发烧时身体处于一种状态下，休息是至关重要的。保持心情愉快，放松精神，有助于减轻身体的压力，促进愈合和康复。晒太阳，适量的阳光可以帮助身体合成维生素 D， 提高免疫力，同时也有助于改善情绪，增加身体活力。身心健康是整体健康的重要组成部分，特别在面对健康挑战时，如感冒发烧更为关键。良好的心理状态对加快康复过程至关重要。信心和积极的态度可以促进身体释放愉悦激素，加速康复。在追求健康的道路上，除了寻找解决问题的方法外，调整饮食和心态也是很重要的。当我们生病时，可以反思自己在饮食和生活方面的不足，并努力改善。当身体发烧感冒时，我们需要给予自己足够的时间和信心来康复。自然规律是我们身体自带的免疫系统，这意味着康复可能需要一段时间，而不是急于求成、过度依赖药物。通常情况下，大多数感冒在1周左右会有所好转。古人常说，药补不如食补，食补不如神补，强调饮食对于养生的重要性。食物中的营养成分可以更有效地滋补身体，提高抗病毒能力，防止病毒入侵体内。除了饮食，古人更注重培养心灵和精神层面的修养，通过冥想、静坐、养神等方法，保持内心的宁静和平衡，可以获得更深层次的养生效果。提升免疫力是预防感冒的关键，而如何提升免疫力则是重要的手段。我们可以积极参加体育运动、步行，走进大自然，欣赏美丽的风景，放松心情。古人讲究动姿健身，生活在于情里。在安神方面，学习乐器、打坐、书画琴棋等，用心在食疗、神疗上下功夫。这2个关键点能保健身体，保障免疫力，抛开百病缠身的困扰。精神疗法，身心灵平衡的健康之道。精神疗法是一种全方位的健脑健身活动，透过自然体验、艺术创作、社交互动与静心修养，帮助我们舒缓压力、安定心神，提升生活品质。这些活动不仅能促进大脑活力，还能调节情绪，使身心灵达到和谐状态。自然疗愈，回归大地的宁静，赏花踏青，漫步在花草树木间，感受四季更迭，让大自然的气息洗涤身心。观海望远，凝视海浪起伏，聆听潮声，让心灵沉淀，感受无边的宁静。园艺种植，透过栽种花草或种植蔬果，
体验生命成长的喜悦，培养耐心与专注力。艺术与创作，开启心灵的自由。抒情奇画、书法、绘画、音乐、棋艺皆能陶冶性情，让人沉浸于当下，放松身心。摄影、录影，透过镜头捕捉美好时刻，发掘生活中的诗意与感动。烹饪美食，创造色香味俱全的料理，不仅能享受美味，也能带来成就感与幸福感。与家人共同参与家务，简单的家务劳动如打扫、整理，不仅能改善家庭环境，也有助于家人之间的互动与情感联系。家庭成员共同完成家务，有助于增进彼此的亲密感，在生活的琐事中找回共鸣与支持，改变生活环境与心情。偶尔更换生活环境，如重新布置房间，改变居住环境。运动与修养，强健体魄，安定心神。体育运动，慢跑、瑜伽、太极等运动可释放压力，促进脑内啡分泌，提升愉悦感。传统武术，透过内外兼修的武术锻炼，培养专注力与身心稳定性。冥想静坐，深度放松，调息养神，使内心平静，增强自我觉察力。社交与交流，心灵的互动与支持。好友相聚，与朋友分享时光，心灵交流，与可信赖的亲友倾诉内心烦闷，释放情绪，减少内心压抑。变换环境，调整心境。旅行探索，远离熟悉的环境，走进新的世界，开拓视野，放松心情。三位一体的健康哲学，古人讲求身心灵的和谐统一，认为真正的健康来自内外兼修。透过精神疗法，我们能在繁忙的生活中找到内心的平衡，让身心得到充分的修养与成长，将这些养生智慧融入日常。在这个快节奏的现代社会，我们的身体、心灵和环境都面临着各种挑战，我们常常不自觉地承受着不纯洁环境所带来的压力，例如不健康的饮食、不当或过度混合使用不明药物，以及精神压力对健康造成的威胁。中华大地历经5000年的文化传承，深植于儒、释、道的养生智慧，为我们提供了宝贵的启示。古人凭借这些智慧，结合自然界的百草力量与精神疗法，与天地和谐共存，孕育出无穷的养生之道。我们都熟知古人深信预防胜于治疗的道理，他们明白通过遵循适合自己体质的饮食和生活方式，可以预防疾病，保持健康。正如古语所言，药补不如食补，食补不如神补。这不仅强调饮食在养生中的关键作用，更突出了精神层面的修养。古人透过冥想、静坐、养神等精神疗法，保持内心的平衡与宁静，从而达到身心灵三位一体的健康境界。药字的结构正是古人智慧的结晶，由草和乐组成，象征草本植物与精神疗效的结合。草代表草药的自然疗效，调和人体阴阳，增强自愈能力，而乐则体现精神健康的重要性。古人深知情志对身体健康的影响，这一字形也反映了天人合一的宇宙观，强调人与自然环境和谐共生的重要性。健康自然美频道一起与大家探讨自然与养生观，解开久远的风尘记忆，回归中华传统养生文化，通过百草的神奇食疗来预防各种各样的疾病发生。大家可以参阅本频道的播放列表，或点击下方的链接了解更多，将古人的养生智慧融入到现代生活中，学习古代先贤的智慧，感恩大自然的恩赐，善用百草与食疗，和回归身心灵的原初与和谐。古人注重身心灵三位一体的健康，除了借助饮食和运动等保健方法，以修身养心为重心。他们遵循宇宙天人合一的规律，融合身心灵的和谐，以达到身体的阴阳平衡。乐观心态有助于气血的良性运行，以平和的心态面对外界的挑战，减少焦虑与烦恼。健康的精神状态是身体健康的基石。将中华文化养生之道融入现实生活中，真正的活出健康自然美。